我们有外部的敌人，也有内部的敌人。在外部当然就是中国共产党，这两天烦不烦？又来21架次的各型飞机在不同的高度空域跑到台湾的边边角角，在那里乱一下啦，乱一下啦，乱一下啦，讨厌！别这样，好不好？不要让民进党政府有机会利用你们的挑衅来转移国内的焦点，好吗？来转移国内的焦点，好，来，亮哥。所以你认为国防部、外交部，尤其是外交部哈，突然间召开了记者会，8:30晚上记者都下班了，还要看直播，真的有如此危急到有必要这么大动作吗？不，因为群机有20架次以上啊，这个也真的很罕见啊，是比较多啦，几乎没发生过，而且是一次性的就从我们西南海域慢慢集结通过嘛，那距离台湾也非常近啊，当然他也不一定针对台湾啦，他有可能是针对美国啦，或者他的所谓的远海演习啦，远海的演习，可是因为我们就在旁边嘛，你当然会紧张嘛，那你也不知道他要干嘛，所以万一的状况还是要做警戒啦，所以我们这个美丽的外交部发言人讲话都讲得，我跟他讲得很硬啊，就到最后一兵一卒啊，我很少看他讲话这么强硬，那显然就是他认为这个情况是非常不好，那因为距离美国选举还有2个月，那为什么是外交部呢？不是，为什么不是陆委会呢？不，国防部、外交部都有出来，不，因为我们对于那个中美台这个三角关系本来就是外交部了，这个并不是陆委会，一兵一卒，这个陆委会是两岸，那个分量有点支支吾吾了，因为有外交部来讲，我很少看到欧江安这样讲话，拿错讲稿，所以我是真的眼睛为之一亮这样，那。如果是中美台这种国际复杂的外交一定是外交部，向来都这样。可是我们把议题锁定在共机扰台，没有美国啊。我们在谈论这件事情，就外交部跟国防部在谈论这件事情的角色里面，并没有美国。这个你都知道嘛？你我们不可能明指嘛？中国前一阵也都说抹大国啊，不是吗？有时候你那个对象不明就不会明讲啊。那显然他的一些动作不一定针对台湾呐，他还针对更大的美国，因为实际上真的抵近巡视的都是美国嘛。他有这种实力的也是美国嘛，这都实在的状况。然后事实上中国不敢轻举妄动也是因为美国嘛，所以我们就是讲大白话啦，就说你如果碰到这种20架飞机突然一起来哈，我看大概不管谁执政都会相当警戒啦，所以我觉得那个记者会是必须的，有必要。好，那就在这个时候，所以有可能不是民进党政府想要转移一些国内施政的焦点，这个我们怎么转移？是中国大陆想转移，我们知道他什么时候来的，对不对？所以是现在看起来应该是解放军帮了陈时中，应该是解放军帮了丁允恭，因为这个记者会一开啊，中国大陆如何如何如何，刹那间好像你就忘记了这两位。好，第一个没有，这个声量没有很高，美珠有啦。你们网军带一带，媒体报一报，政论谈一谈，大家就忘记美珠。你觉得有没有比共机可怕？然后这个口罩，现在 MIC、MIT 搞不清楚，你觉得有没有比共机可怕？好，再来这个桃色丑闻，你觉得这个人的行径，还有民进党政府的回应，看了以后有没有觉得更加毛骨悚然？他可不可怕？可怕，我承认，我也不喜欢。麦来鸾，大家各过各的生活。你要演习，你可以靠边一点，你不要一直在台湾的边边角角，就是擦边球跑来跑去，不好，我也不喜欢，大家都不喜欢。我们是中华民国的国民，当然不要。可是这种威胁，我说了，他是看得到的，你可以闪，可以躲，但这个呢，你要怎么闪怎么躲，然后这样子的恐怖行人，你要怎么闪怎么躲。所以很多人说，看到共机啊，就这样嘛。啊，赶走赶走，我们的空军非常英勇，把他赶走就好。但这样子的威胁看不到，美珠有没有莱克多巴胺不知道，口罩到底是 MIC MIT 不知道，
哪一个政府官员文青浪漫的文青这种代表，哪天突然间变成了一个恐怖情人，你也不知道。这些事情可能更让人毛骨悚然。好，来，如果真的台湾中华民国发生任何战争的话，必须要站到一兵一卒，相信在场的每一个人都愿意为中华民国为国家而战。佑正，你跟我还有包括赵兴，我们绝对没有尽量不要博马，当然不要博马，可是真的有到那一天的话，绝对站到一兵一卒，我咖喱绝对没有人同此心，心同此理的。金价是就衰，也需要也是要得面临到那一刻。可是如果真的，那我们当然也是要保家卫国、啊。对，可是这个话当由外交部发言人出来讲的时候，你以为干嘛怪怪吗？因为她是女生吗？我不是女生，男生的问题。过去军事的事情都由国防部在讲，那你当外交部跟国防部联手出来讲的时候，欧江安，我以前跑新闻的时候我也认识他，是科长嘛，以前那时候是科长、啊、哦，比科长还小，坐在门打开那个第一个位置那里，就是、大小其次啦。可是你当你外交部出来讲说台湾会站到一兵一卒的时候，我本来以为怀疑他看错，拿错讲稿，哎，那成国防部的稿子，那成国防部啊，所以我很合理怀疑这稿子是不是说。套好招啊！受到吴钊燮影响啊，有可能上面交下来啊，不交下来说，哎，国防部、外交部念一样的讲稿，这到底是真的还是在演的？我觉得有点演很大、嗯嗯。这就是我想探究的问题。我跑外交部新闻，老讲我跑了快十年呢。外交部建交断交，外交战怎么去攻防？我们援外多少？哦，援助外国有帮多少？我们突破了哪一个国际组织？不错，很好。断建交了哦啊，可能哈闹鬼子再努力啊，不，我说断交了，建交了，我们突破很好。那居然外交部可以跨领域去讲说我们要站到一兵一卒，那个话就奇怪吗？我觉得真的是演太过头了。所以我认同佑正刚刚讲的，共军绕台、共机绕台，你不跟一次、两次、二十次、三十次。很讨厌呐，你对台湾人民情感很伤害了。嗯，可是国防部过去怎么做法？一个飞机过来，我们就是升空广播驱离，国防部该有的战备应备。而且以前问他是打死不讲，是都不透露实情，但这一次突然间自己开记者会，什么都告诉你。对，很反常。而且是两个部会联合开记者会。好了，所以有人在那边网络上沸沸扬扬啊，讲说这是前坑大挪移啊，要转移内政的焦点啊，难免会让他质疑嘛。你当你国防部出来讲就算了，国防部、外交部出来开联合记者会，那过去一向很温和的欧江安，外交部的发言人讲那种慷慨激昂，站到一兵一卒。哎，过去我电视好像只有看到北韩的发言人或北韩的电视主播会这样子。你说李春姬吗？慷慨激昂哦哦，天哪、啊，别这样子好不好？真的不要让人家觉得说两岸快要打仗了，对，兵凶战危没有必要。刚刚佑正讲得很好，我刚刚当然是在讲说，苦手我们要善尽责任，一站到一兵一卒，我跟他要上战场。老讲台湾没有人要打仗了，嗯，可是你当你国防部、外交部连外交部出来开记者会的时候，会不会下一次就变成卫福部也要出来开啊？会不会连其他的内政部也出来开记者会啊？我们要站到一兵一卒，是那个替代役都要上战场了吗？真的到兵凶战危到这么紧张的阶段吗？我觉得有点演过头嘞。我觉得变成说，当然共机绕台伤害台湾人民情感，这不好。那你不要变成说，政府部门也在家跟着恐吓啦，我觉得不需要。哎，资讯跟大家告诉大家怎么样共机绕台，我们战机就升空，我们战备准备，在野党会全力支持政府。可是你别把这些讯息，第一个。转移内政的焦点有没有？你要解释清楚。第二个，两岸的情况怎么样？美中在南海紧张的战况怎么样？我们要处理好啊，不要变成说政府拿这些讯息来恐吓人民。我觉得这样不好了，一个负责任的政府不应该这么做。嗯，我先问大家一个问题：你知不知道敌人是谁？你知不知道敌人在哪里？中华民国的敌人，台湾的敌人啊，赵兴，你知道吗？知道吗？我们的敌人在哪里？我们的敌人中国大陆吗？嗯。对，解放军嘛，对手，对，我想不会有人不知道，好，国中生应该知道说，哎呀，就是对面的，他们都飞弹对着我们，所以台湾人一定知道我们的敌人在哪里，也一定知道我们的敌人想对我们干嘛，是你们民进党帮我们教育很好，好，来，国安高层，他告诉我们说，我们为什么要开记者会呢？因为我们要让台湾人知道敌人在哪里，看见他们的恶行，这是理由，原来这是你开记者会的理由。各位，这是国安高层，就某网媒报的国安高层的说法。
开记者会原因是要让台湾人知道敌人在哪里啊？还需要你告诉我是不是？我早就知道了，我三十几岁了，我从十岁就知道我的敌人在哪里了，不需要你告诉我。所以很明白，国安高层的大白话，这场记者会根本没有太多重点，就是要告诉你，你看我们的敌人在那里，他很坏，不用你教啊。所以记者会的目的就很幽默嘛。哎呦，这才是天大的误会啦。其实这十几年来，中共屡屡用共机共建来侵犯我们的空域海域，当然这不是一天两天的，但是这一次确实特别。这一次因为它是连着两天，连着两天用48架次，那大家可以看得到，离我们屏东只有90海里，这确实是过去罕见的。那战争啊，最害怕的就是四个字：擦枪走火。嗯，我们这就是正告中共，就是说，你如果这么密，而且这么多架次，过去所没有的哦，一天24架次，哎，那这个很可能引发的是擦枪走火。那其次就是说，兵凶战危四个字是中共一再讲的啊。中共他们不管共机来、共建来，他们都一再向全世界，尤其向我们台湾宣告说，现在台海是兵凶战危。所以我们由外交部哦，国防部配合，那一起来回应。我们这同时也是告诉中共说啊，我们知道了啦，我们知道了哦，我们配合你说你要恐吓我们啊，我们就呼应你说啊，我们知道了啦，我们知道了。那我对我是觉得说，你看哦，你说这样子严重还不严重？我们台湾的飞机，我们台湾的军舰，从来没有去他们中共的空域海域去挑衅过，没有啊？那你挑衅我们不是一次两次，数十次、数百次、上千次之多。那尤其接连着两天这么密、这么多的架次，这确实非同小可。那说到说外交部来回应，哎，美国国务卿、国务院就是处理外交的，他们有他们的国防部长啊。哦，也有他们的国防部。那为什么美国的国务卿或者国务院发言人，他们经常性的也会针对他们的国防的事务，哦，这个战争战备这些，他们经常来发言。因为外交跟国防，尤其对我们台湾此时此刻，这几乎啦有很多是一体的，在对中共的这个部分。那至于说这个是要转移焦点，我说实在话啦，吼，渣男丁允恭没那么伟大啦，哦，那不过是个渣男嘛，不是吗？哦，所以我认为你这个蔡英文、陈菊跟苏贞昌都说是个人才，应该蛮伟大的。不，只有苏贞昌这么讲。哦，啊，我认为苏贞昌以行政院长之尊，他不应该针对某一位公职公务人员的错误去讲这些，我觉得不对。尤其他讲哦，他说啊，这个渣男丁允恭很有才华啦，哎，有才华就可以糟蹋别人吗？所以我认为这是严重的失言啊！只有他这么讲。你看陈菊毫不护短，监察委员季慧荣马上要立案调查了，哦，所以这非常的清楚。那我觉得一码归一码，不要因为一个渣男的错误，他的这样子一个小事，那个渣男他害到的就是那几位跟他交往的女性。可是中共的战机48架次来，它所引发的危险是危害到我们2300万全体我们国人，所以我觉得这当然这两件事情不可等同视之。